是哈克士品牌推广专员张志祥。现在要帮各位介绍的是哈克士2014年秋冬休闲系列的2款3合1的保暖外套。那分别是这一款3合1的双毛2件式保暖外套，那另外还有这一款是3合1的羽绒2件式保暖外套。那我们就先从双毛这一款来做一个比较简单的介绍。它这一款双毛的防水外套呢，它在表布的选用上呢，一样是使用我们哈克士威德秀的独家防水透气布料。那它在表布一样是做有特殊的抗泼水处理，来达到它的抗泼水跟抗污的效果。那另外在一些细部设计上呢，有一些不一样的设计，例如说它可能在胸口的设计上，它胸口的口袋它是使用抗泼水的拉链，那来减少雨水的侵袭。那另外在开口的部分以及两侧的口袋呢，它则是使用拉链挡片的设计。那在里层的部分呢，它在里头这一件，它是使用双毛的设计，来增加保暖度。那另外呢，在外层这一件的里面两侧都一样相同做有拉链的口袋，那也是方便你穿着跟放这些小东西。那在外层的设计上呢，它除了说刚刚讲的这些部分之外，它另外还有就是它在领口的设计上，假设说你单穿的时候，它在领口一样是做细双毛的设计，那你在穿着上会比较舒适一点。那在前面开口的拉链，它一样有做拉链的包边，那避免你的下巴直接接触到拉链。那它这一款的设计呢，它是做帽子是可以拆卸的，它的拆卸方式很简单，就是后侧这边它有做一个简单的拉链。那还有就是前面它在领口这边是用魔鬼毡做了一个连接。那它在帽子设计上也蛮用心的，像是它在前面帽檐的部分，它做了一个比较稍微硬一点的挡片，那可以减少说雨水直接泼到你脸上的机会。那另外还有就是它在帽兜两侧都做了弹性绳，那方便你调整帽兜的大小。那在后侧也一样有，也是可以做帽兜的深浅的调整。那它在肩部的部分呢，它也这样特别做了一个小口袋。那这个小口袋一样方便你放置一些小物，或者说你可能去国外滑雪场的感应卡，你都可以放在这个地方。那另外呢，在袖口的部分呢，它一样是做有一个弹性绳的设计。那另外它一样再加上魔鬼毡的设计。那两个设计合在一起的时候，你会比较方便穿脱。那在下摆的设计上呢，它也是一样，不管是在里层双毛或是外层的防水层上，它都一样是做有弹性绳，那方便你调节体温。那另外两件双毛跟外层在结合上，它除了说它是使用 YKK 的粗齿拉链做结合外，它在领口以及袖口的部分，它都是一样有做扣子的连接，避免说你的双毛里层在里面滑动。那以上是对于双毛的3合12件式的保暖外套一个简单的介绍。那我们接着就是要介绍羽绒的部分。那其实羽绒款式呢，在跟双毛的款式上是有点大同小异，它的设计上其实还蛮雷同的，都是主要是主打是在户外的休闲活动上的使用。那当然在保暖度上呢，这一款羽绒的会比较好一些。在羽绒的选用上呢，我们是使用600 Feel Power 的鸭绒。那它使用600 Feel Power 的鸭绒用意是在于说，它在保暖度跟重量上呢是一个比较好的选择。那里头的羽绒内层呢，其实可以看到，就是说它就算单穿的时候也还蛮好看的。那其他的设计上呢，像是它前面开口的部分，它一样是做有就是挡片的设计。那两侧口袋它一样是用挡片。那在胸前的部分呢，它除了说它是使用防水拉链外，它在外圈上它有设一个反光条，那可以提升一些安全性。那这一款的帽子呢，这一款帽兜它一样是两侧做有弹性绳的松紧设定，那后侧它就做一个比较简单的魔鬼毡的松紧调整。这款帽子是做不可以拆卸式的，那就是比较适合你去一些比较下雪的国家，那可以穿着，因为帽子不太需要穿脱。那另外的话，还有就是像说它的袖口设计，它一样是使用弹性绳再加上魔鬼毡的设计，那你在穿脱上会比较方便一点。那它的布料呢，它除了是使用哈克士威德秀的独家防水布料之外，它在外层的表布上，它做有一些圆点的设计，那你在视觉上、感官上会有一些不一样的效果。那这两款呢是比较主推在休闲旅游上、出国都可以做一个穿着搭配。那以上就是我的介绍，谢谢大家。